单排神第一次玩博尔特，仓库有套顶级博尔特装备，正好来探索下博尔特为什么这么多龙王。3次条的铁爪头，精髓在于星号铁爪甲，一下能带3个外骨骼，背包有加密隔层就够了。这样开出最顶级的变卖物龙腾金吊也能塞得下。博尔特的高境界好像都不需要拿签的，虽然是第一次玩，咱们也要一步到位，让我们天赋点鬼手有概率完成瞬间开仙。再来黑市整把小丑千情怪，先来测试一波，这一套下来增加了12%的移速，很明显的差距。那么我们并合开跑。开局剩6秒来根针，这从未体验过的感觉。这把游戏谁能有我快？才发现我这复活点有点老爷，应该问题不大。此时右边有个人马上坐矿车过来了，正常来说他这个位置是比我快的。结果我顶级博尔特套装，开着他的矿车就走了。此时估计对面已经懵了，矿车不见了都没发现我。OK， 来到辐射，让我们沉浸式感受一下博尔特的魅力。